嗨，今天这道创意儿童餐叫什么？意大利炸饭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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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饭球。意大利炸饭球怎么炸？计时开始。加油！先准备我们 sauce 准备一下。它的料好多。sauce 加橄榄油。橄榄油。加大蒜。大蒜，大蒜，一点点洋葱，也一点点，一大汤匙的洋葱，红萝卜，红萝卜，都是小丁，青菜，芹菜，还有番茄，番茄丁，炒一下，黄绿红什么都有了，哇，漂亮，红白黄绿啊，嗯，这边有啊面粉，这是面包粉，面包粉，还有开心，开心果，开心果，还有这个parsley，parsley，加进去，还有带一下。这三个绿色的粉，也很像抹茶粉。加的东西呢 ，tomato 酱、青汁、番茄酱，加还有胡椒粉、黑胡椒、黑胡椒、盐巴。小孩子不太喜欢吃太咸的东西，所以一点点哦，慢慢下。还有八珍塔，这是九珍塔，九珍塔好。肥佐。对，可以接好啊。加还有这边我们已经做好了宇宙的班，加现在准备搓。这里面这张还有放抹茶的 cheese 里面。哦，抹茶 cheese。哦 ，cheese。想吃这个，我们觉得很好。好有趣哦。一颗可以吃很饱。对。哇，三酱过三关了。哦。沾这个，哇，这个粉很营养哎。对啊，太想要吃了。他刚才过三关吗？有，还要打，还要打，哇！这个被你这样子关，不关了，打断你。这不叫你在改变的形貌哎。哦。哇，冒烟了。哦。哎，这边不一样的颜色。哇，可爱！哇，好可爱哦！好可爱哦！是他肯定最喜欢乐高，好喜欢乐高的。马来西亚那边就有一个乐高乐园。时间来到最后一分钟，最后一分钟到，有点韩式的感觉耶，是韩国人，所以他真的有融入那个小小的，哇，好特别哦，他在上面插花，好像小生物哦，他的饭球，他的饭球都是复原的，好厉害，是角落生物的概念，角落生物的概念，很可爱，好可爱哦，小伙伴，还有哇，还要每一只长不一样，对，哇。每只长不一样。天哪，这样每一个都想吃。对，好聪明哦。好可爱。这个像一个家族哎。悠悠家族。跟我们四个一样。团团家族。对。好可爱哦。啊，有这小番茄、酸黄瓜。可爱哦。哦。芦笋。哦，这有排一排就不一样了。对，好漂亮。好可爱哦。猜猜。番茄酱。我们再加一点，加一点气质，上面要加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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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厉害，厉害吧？好吃、好看又好玩，哇哇，真漂亮，哇哇哇哇哇，哇哇哇，韩国的很厉害，是怎么说 ？K 吧 ，K 吧 ，K 吧，转眼他们又在吃小吃，对啊，这服务也太周到吧？还有水有桌边服务。你们嘴角都在微笑哎，难过吗？哇哦，那让我沾一点酱。好啊。嗯。沾酱。干嘛？这酱很好吃哎。这个很可以。对，它不是一般的饭，它是炖饭。你是什么样的炖饭？哦，洋葱跟啊打上橄榄油炒，炒的以后啊米意大利米进去。还有炒，还有高汤或者是蔬菜的汤，一些一些加，慢慢煮。再一次拍拍手好不好？太好了。